当我开始为自己撑起信任的空间，奇迹便自然进入生活。这句话是在一段漫长的自我怀疑之后浮现的。那时的我总是习惯先质疑自己，在还没行动之前就替失败写好结局。我把理性当成保护，把悲观当成准备，以为这样就不会受伤。可事实是我在还没开始之前就已经关上了门。我不相信自己值得顺利，不相信事情可以自然发展，不相信好运会降临在我身上。我总是要多做一点，多想一点，多担心一点，仿佛只要我够警惕，世界就不会让我失望。可那样的生活没有奇迹，只有紧绷。直到某一天，我在疲惫中忽然明白，我不是缺少机会，而是缺少信任。不是信任别人，而是信任自己。信任自己有能力面对，信任自己即使跌倒也能站起来，信任自己值得被支持，信任自己不是总要靠拼命才配拥有。这种转念不是轰轰烈烈，而是一种微小却真实的改变。我开始在做决定时不再先否定，不再急着预设最坏的结果，我给自己一点空间，让可能性存在。那个空间很安静，却很有力量。当我开始为自己撑起信任的空间，心不再那么紧，步伐不再那么急，我不再把每一件事都当成考验，而是当成经验。奇妙的是，就在那样放松的状态里，事情开始流动。原本卡住的对话变得顺畅，原本迟疑的机会突然明朗，原本以为不可能的转折竟然自然出现。我才发现，奇迹从来不是凭空降临，它只是需要一个能容纳它的空间，而信任就是那个空间。当我不再用怀疑堵住每一条路，当我不再用恐惧预设所有结局，生活开始回应我。不是因为我变得更完美，而是因为我变得更敞开。我开始理解宇宙其实一直在等待，等待我不再抗拒，等待我愿意相信，等待我把怀疑松开一点。那份信任不是盲目，而是一种内在的稳定，一种知道即使未知来临，我也不会被击碎的安定。当我有了这份安定，奇迹就不再遥远。它藏在一次刚好的相遇里，藏在一个意外的答案里，藏在一个看似普通却刚好对应心意的瞬间里。那些曾经让我觉得不可思议的事情，其实只是信任的自然延伸。现在的我仍然会害怕，仍然会怀疑，但我学会在那之间留一个位置给信任。我对自己说，你可以试试看。这一句话比任何保证都更有力量。当我开始为自己撑起信任的空间，奇迹便自然进入生活，不是烟火般绚烂，而是像阳光一样，每天都在只等我打开窗。当我愿意听见直觉的声音，它便不再被理智压住。这句话是在一次犹豫不决的黄昏里浮现的。那时的我坐在窗边，手里握着一个看似理性的选择，心里却有另一个细小的声音不断提醒我，这不是你真正想走的路。我太习惯相信理智，习惯分析利弊，习惯列出风险，习惯用逻辑替未来铺路，那让我觉得安全，觉得稳定，觉得自己掌控着方向。可每一次当直觉冒出来，我总是先压住它，告诉自己不要冲动，不要多想，不要被感觉左右。久而久之，那个声音变得越来越小，小到我几乎听不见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发现自己做了一个最合理的决定，却感到前所未有的空虚。那种空不是失败，而是偏离。我突然明白，理智替我选了安全，却没有替我选真实。那一刻，我开始回想那些曾经听从直觉的时候，那些看似不够理性的选择，反而带我走向更贴近心的方向。直觉从来没有大声说话，它只是轻轻提醒，像一股微弱却稳定的流在我胸口流动。当我愿意停下来，关掉外界的声音，不再急着找答案，我才听见它。它不争辩，不说服，只是安静的存在。我开始学会在理智与直觉之间留一段空白，让那个微小的声音有机会浮上来。不再急着反驳，不再急着压下。我对自己说，先听听看。这一句允许让直觉慢慢变清晰。
它不是冲动，不是任性，而是一种深层的知道，一种来自身体与灵魂的讯号。当我愿意听见理智不再需要压制它，反而成为辅助，帮助我把直觉的方向走得更稳，我才发现理智与直觉并不是敌人，他们只是需要被放在对的位置。理智负责分析，直觉负责指引。当我让直觉说话，生活变得更有流动，选择变得更有重量，不是沉重，而是真实。那些曾经犹豫的路开始清晰，那些曾经卡住的决定开始松动。我不再只是做正确的事，而是做对我而言正确的事。那份差别让我重新找回自己。现在的我依然会思考，依然会评估，但我不再让理智独占舞台。我会在心里留一个位置，让直觉坐下。当我愿意听见直觉的声音，它便不再被理智压住，而我也不再压抑真正的自己。在那样的平衡里，我走得更稳，也更靠近内在的光。当我愿意听懂自己心里的方向，我便不再寻找外界的答案。这句话是在无数次询问别人之后才慢慢浮现的。那些年，我总习惯把问题丢向世界，问朋友，问书籍，问塔罗，问所有看起来比我更笃定的人，仿佛只要答案来自外面，就会比较安全。我害怕自己判断错误，害怕自己太冲动，害怕如果跟着感觉走会跌得更重。于是我把选择权一点一点交出去，把决定权包装成理性与客观，却在夜深人静时仍然感到空。因为那些答案虽然合理，却不一定属于我。我开始发现，每当我问别人该怎么做，其实心里早已有一个声音，只是我不敢承认，不敢相信，不敢为它负责。那个声音很安静，不像建议那样有条有理，不像分析那样条列分明，它只是轻轻地在某些时刻提醒我，你其实知道。可我总是装作没听见，因为一旦承认知道，就意味着我要承担选择的后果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在一次关键的抉择前突然停下来，没有立刻传讯息询问，没有打开搜寻引擎，没有翻阅任何建议。我只是坐着听自己的呼吸，那几分钟异常安静，却异常真实。我忽然发现，在所有声音都退去之后，心里其实有一条很清晰的线，它没有呐喊，却稳稳地指向一个方向。那不是激情，不是冲动，而是一种深层的平静。我终于理解，原来我一直在寻找的不是答案，而是对自己答案的信任。当我愿意听懂那条内在的方向，我不再那么急着问外界，不再急着得到认可，不再急着用别人的标准证明正确。我开始允许自己在没有共识的情况下选择，在没有掌声的情况下前进，在没有保证的情况下相信。这种转变不是变得自大，而是变得诚实。我不再把别人的意见当成唯一依据，也不再因为不同的声音而动摇。外界仍然可以给我参考，但不再替我决定。那条心里的方向开始变得越来越清晰，越来越稳定。我发现，当我真正听懂自己，选择变得轻盈，不是因为简单，而是因为一致。我的行动与内在终于对齐，那种对齐带来一种深层的安心。就算未来有变数，我也知道这是我自己的选择。现在的我仍然会听取建议，仍然会学习，但我不再寻找一个替代我思考的声音，因为我明白，真正能带我走远的不是外界的答案，而是我对自己方向的理解。当我愿意听懂自己心里的方向，我便不再寻找外界的答案，而在那份安静的确定里，我终于走得稳，走得深，也走得更像自己。当我开始用心而不是恐惧做选择，路便慢慢变亮。这句话不是在一帆风顺的时候出现的，而是在我发现自己总是因为害怕而转弯之后才慢慢看清的。我曾经以为谨慎是成熟，以为保守是聪明，以为只要避开风险就能避开失败。于是每一次站在选择面前，我问的第一个问题不是我想要什么，而是如果失败怎么办？
恐惧替我设想最坏的结局，替我模拟被否定的画面，替我排除所有可能受伤的路。它看起来像是在保护我，却也同时把所有让我心动的方向一一封锁。久而久之，我的选择变得安全，却也变得暗淡。我走在一条不会跌倒的路上，却总觉得少了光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站在一个熟悉的分岔口，心里明明有渴望，却又被恐惧拉住，那种拉扯让我疲惫。我忽然意识到，如果我一直让恐惧做决定，我将永远停留在可以承受却不会真正喜悦的生活里。于是我做了一个小小的改变，不是立刻大胆，而是换一个提问。我问自己，如果没有恐惧，我会选哪一条？这个问题像一束光照进原本阴暗的思绪。我没有忽略风险，也没有否认害怕，我只是让心有一次发言的机会。当我听见那个微弱却真诚的声音，我发现他其实一直都知道方向。用心做选择，不是冲动，不是盲目，而是在承认恐惧存在的同时，仍然愿意跟着内在的光走。第一次这样做时，我仍然紧张，仍然怀疑，但在行动的那一刻，我感觉到一种久违的真实。那不是外界给的鼓掌，而是内在给的认同。当选择来自心，即使结果未知，我也不再那么慌，因为那是我自己的方向。慢慢的，我发现每一次用心而非恐惧做决定，前方的路就清晰一点。不是因为困难消失，而是因为内在对齐。恐惧做出的选择常常让我反复怀疑，而心做出的选择即使跌倒也让我成长。我开始理解，路之所以变亮，不是外界改变了，而是我不再躲在阴影里。当我愿意把注意力放在渴望而不是风险，我开始看见更多可能。那些曾经被恐惧遮住的风景慢慢显现。现在的我依然会害怕，依然会犹豫，但我学会在恐惧之上再问一次心：这是我想要的吗？只要答案是，我便愿意踏出那一步。而每一步都让路更亮一些。当我开始用心而不是恐惧做选择，世界没有立刻改变，但我的眼睛改变了。我不再只看见危险，也看见可能；不再只看见黑暗，也看见光。于是路在我脚下慢慢展开，慢慢发亮，带着我走向更真实的自己。当我愿意给予自己安静的空间，答案便会在没有压力的角落浮现。这句话是在我无数次逼迫自己思考之后才慢慢懂得的。我曾经以为答案必须被找出来，必须用力分析，必须透过推敲、比较、衡量才能得到一个足够正确的方向。于是当问题出现，我第一个反应就是追着它跑，追着它想，追着它解。我把思绪拉得很紧，把自己关在反复思考的回圈里，仿佛只要我再努力一点，答案就会从某个角落跳出来。可越是这样，心越乱，脑越吵，身体越疲惫。那些原本单纯的问题，在压力里变得沉重，在焦虑里变得模糊。我开始怀疑，是不是我不够聪明，不够理性，不够成熟，才总是想不出答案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真的想不动了，不是放弃，而是疲倦。我把手上的笔放下，把手机关掉，让自己走到窗边，看着天空，什么都不做。那种安静一开始让我不安，因为我太习惯把每一分钟都填满，太习惯在思考里证明自己在努力。可就在那样的空白里，我忽然感觉到呼吸变深了，心没有那么紧，身体没有那么硬。我没有刻意找答案，也没有刻意避开问题，我只是让自己安静。几天后，在一个完全没有刻意思考的瞬间，答案突然浮现。不是轰然出现，而是像一片叶子轻轻落在水面。我愣了一下，因为那个方向其实早就存在，只是被我焦虑的声音淹没。我才明白，答案从来不怕等待，它只是怕被压力逼走。当我愿意给自己安静的空间，内在开始重新排列。那些混乱的念头慢慢沉淀，那些过度的担忧慢慢退场。而真正重要的那一条线自然浮上来。
那种浮现带着平静，带着确定，带着一种不用辩论的清晰。我开始理解思考不是唯一的方式，有时候放下思考才是真正的智慧。安静不是逃避，而是让内在有机会说话。当我不再逼自己立刻找到答案，答案反而更愿意靠近。我学会在问题来临时先给自己一段空白，让心呼吸，让身体放松，让情绪沉淀，然后在某个没有压力的角落，它自然会出现。现在的我不再急着解决每一个困惑，也不再把未知当成威胁。我知道，只要我愿意安静，愿意等待，愿意不把自己推到墙角，答案就会在适合的时刻浮现。当我愿意给予自己安静的空间，世界不再那么吵，而我终于能听见那个一直在等我放慢的声音。它不急不逼不争，只是静静地在没有压力的角落为我亮起一盏小小的光。当我开始依靠内在的讯号，而不是外界的评价，我便真正自由。这句话是在某一次被称赞却依然空虚的时刻浮现的。那天我听见许多肯定，却在回家的路上感到说不上来的失落。那种落差让我突然明白，原来我一直把自己交给别人的眼光保管。我习惯用评价确认方向，用掌声确认价值，用比较确认位置。只要外界回应好，我就安心；只要外界沉默，我就怀疑。我以为那是谦虚，其实是依赖。依赖别人告诉我好不好，对不对，够不够。这样的生活看起来稳定，却始终紧绷，因为外界的声音太多、太快、太容易改变。今天被肯定，明天被质疑；今天被需要，明天被忽略。而我就在这样的起伏里跟着摆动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在一个安静的夜晚问自己，如果没有任何人评价，我还会选择这条路吗？那个问题让我停住，因为我发现有些选择其实并不是出于热爱，而是出于期待，出于想被认同，出于害怕被否定。那一刻，我感到一种轻微却深刻的悲伤。原来我很少真正问自己，我感觉如何。于是我开始练习，在做决定前先听内在的讯号。那不是华丽的答案，而是一种身体的感受，一种心的松或紧，一种走向某个方向时的平静。当某件事让我内在安稳，即使没有掌声，我也能感到踏实。当某件事让我内在紧缩，即使外界说好，我也知道那不是我的路。这样的辨识一开始并不容易，因为我太习惯把注意力放在外面。但每一次把目光带回来，我都感觉到一点点自由。自由不是反抗，不是拒绝所有意见，而是不再让评价决定我的存在。我仍然听，仍然学习，仍然调整，但我不再把外界的声音当成唯一标准。内在的讯号成了我的指南。它没有喧哗，却稳定。当我依靠它，我不再因为批评而崩溃，也不再因为称赞而迷失。我开始明白，真正的自由不是没有人评价，而是在评价之中仍然知道自己是谁。现在的我不再急着证明，不再急着取悦，不再急着符合某种形象。我把注意力放在内在的对齐，放在每一次选择后的感受。当我开始依靠内在的讯号，而不是外界的评价，我便真正自由。那份自由让我走得更稳，说话更真，沉默也更安心。因为我知道，无论世界怎么回应，我都没有离开自己。感谢你听完我的影片。如果你觉得影片有帮助到你，欢迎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可以持续与你分享。也可以在评论中留下你的想法和经验，或是将影片分享给你的亲友。再次感谢你的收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